番外篇来了，真假美猴王。黄白金组和王者组用相同的英雄进行五五对抗。为了公平起见，王者组每个人到中路先送两个人头，而且黄金组可以带寻宝猎人和眼球收集器。今天这一期的黄金白金组的场次都是很高的绝活哥，他们的对手是熟练度更高的高分博主。上单白金三2000场的纳尔对阵的是纳尔教主，打野黄金三400场的雷克赛对阵的是三星雷克赛，中单黄金二1000场的亚索对阵的是小梦神亚索， AD 白金四500场的女警对阵的是狒狒女警，辅助黄金一1600场的锤石对阵的是冰糕锤石。王者雷克赛在绕，开启扫描没有眼，双方打起来一个缠斗，王者雷克赛过来没有顶锤石，闪现直接顶掉了女警，而且同时规避掉了锤石的钩子，然后王者的锤石再勾到了黄金锤石，最后拿下人头。乖乖，雷克赛这个击飞很细啊。与此同时，黄金雷克赛过来了，这个位置有机会，对你 Q 没有中，闪顶直接打出了亚索的 E 加闪现，黄金亚索后续的伤害是没有跟上的，王者亚索逃出身边。耶，这个上路怎么换血换成这样子了？这个上路是怎么换血的？我看一下，精彩点太多了，我要好好看看这一波。黄金的纳尔已经没有怒气了，但是王者纳尔变大靠过来，一个 W 鱼排回身位， WQ 再 A 一下，再接平 A 黏住疯狂 A， 再一发 Q 又打中了，还有一个 W 又中了，技能全中，还剩一丝血，选择往后面退一下。乖乖，这个换血他太了解纳尔了。黄金组的中单跟打野想要一起来抓一波王者组的纳尔，视野看到了，怎么说，纳尔教主这个位置能不能跑掉？雷克赛直接挖E靠过来，纳尔一个E往后面撤退，亚索是在这里的，王者组直接交出闪现拉开，掏出身间。与此同时，这一波黄金组这里是好像察觉到了，放出视野先把眼给排掉，王者组的锤石海格子闪现靠过来，没什么机会，这里是没有视野的，黄金组会不会过来排眼呢？看一下这一波，黄金组很谨慎，没有上去排眼，也不敢上去吃兵线，但是还是出塔了呀，锤石一个灯笼把人给带过来，那这一波应该是稳定能杀掉这个锤石了，最后是把人头让给了女警，锤石在草丛里面没有人看到，没有察觉到锤石在下路，锤石一个勾勾到，再给一个灯笼拉出女警，黄金女主拉出一个进化，但是还是被一套连招直接秒掉。与此同时，雷克赛靠过来了，雷克赛靠过来了，这个位置双方打起来，王者亚索风没有吹到，黄金亚索风吹到了雷克赛，同时被击飞到了，交出闪现，但是王者亚索给出一个虚弱，后续的移速有点不够，有点难跑，最后人头是由王者亚索拿下。从补刀上面来看，现在王者亚索的差距是拉的最大的，黄金亚索上来吹一下，但是亚索没有大招，王者亚索靠着来，致命节奏叠出来，被挂点燃了，一个风没有吹到，要被单杀了，这一波王者亚索被黄金亚索给单杀了。哎，这个再接一个风啊，可惜没有跑掉，最后被王者雷克赛赶过来一个红龙翼直接杀掉人头。双方亚索又开始换血了，互相破掉一个盾，黄金亚索吹到了王者亚索，给起了大招，王者亚索这里也接起了大招，疯狂 QA，双方同时有风，但是黄金亚索没有吹到，黄金亚索被风向挡住了，雷克赛靠过来了，那这个位置王者亚索叠起来一个风，我们又打起来了，挂出虚弱加点燃，双方这一波怎么说呀，呦，这一波王者亚索又被单杀了，上路这波纳尔教主也被单杀了，发生了什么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互相平 A， 互相平 A， 互相平 A， 互相平 A，纳尔教主这里变大了，但是直接被秒掉了，哎呀可惜了，下路怎么勾到了女警，直接拿下人头，再给一个灯笼把王者女警拉过来，王者锤石每一波都可以把敌人拉到女警的夹子上面，这个很关键，一发勾勾到了锤石，女警趁机放出夹子，夹到之后打出暴击，王者锤石被暗杀，一丝血没有死掉，但是黄金锤石直接被女警一枪爆头。雷克赛来了，不讲武德呀，中单不是打打杀杀，而是人情世故呀，金女警这个装备了吗？不用了，互相点互点，
不点 Q 没 Q 到，什么鬼啊，是什么鬼啊，我看不懂啊，花里胡哨的什么操作呀，就结束了。一个勾勾到的锤石踩到夹子，但是这边黄金的那个赛道了，黄金的锤石也勾到了，有样学样，这一波黄金的女警灯笼也放的啊，不是，黄金女警的夹子也夹到了王者女警，学到了这一波无尽跟狂风之力。哎，这波又来了，王者亚鲁吹起来大招，最后是谁赢谁赢，王者亚鲁扳回一城，终于拿下了黄金亚鲁的人头，后续由黄金雷克赛拿下人头，双方雷克赛加纳尔要对拼一波，开启 2v2 模式，黄金纳尔先变大，雷克赛挖隧道闪顶顶起来，大招直接规避掉了黄金纳尔的大招，与此同时只剩下了一个黄金雷克赛，黄金雷克赛大招的一瞬间，纳尔教主直接一个 W 精准预判，再一个大招拿下人头，黄金雷克赛先动，但是被王者雷克赛给发现了，这个位置有点尴尬呀，再一个大招直接收下黄金雷克赛的人头，那这条龙应该是王者组这边拿下来了，直接闪顶不给任何机会，配合黄金和配合王子亚索拿下人头，哦，黄金锤石被勾到了，那这个位置应该要被留了，直接中了女警的夹子拿下人头击杀，这个勾没有勾到，黄金女警把夹子直接摆满，在一触即发，但是这一波黄金亚索是不在的，黄金亚索是在带线的，一个勾勾到了，靠过来，那直接冲进来，如来神掌派出三个人，后续自己也被换掉，王者女警这边的伤害非常高，没有人能扛得住，王者雷克赛再靠过来一个 QR 连招，打出了黄金女警的闪现，后续追不到了，黄金亚索已经靠过来了，顶起来一个蛤蟆勾，王者亚索在扛塔，这波在扛塔，后续还差一点血，又在扛塔，被击杀掉了。我的乖乖，闪现进来，扛着血池把你击杀掉。那这一局游戏到这里应该是结束了。那我们恭喜王者组拿下这一局游戏的胜利。